所以这边就是很多电影啊，有时会在这边。现在就在新手桥，新手桥就是2排屋，然后这边全部就是很久很久以前它的屋就是建在海边上面，然后这边就是旅游景点，很久很久就已经是旅游景点。这边整排现在是以前没有这样多档，现在卖很多旅客的东西。然后你沿途你是走，最后尾那边就会有渔船啊，然后那边是有一点很小间的kopitiam这样餐厅，可以看到他们的文化。然后有一间是以前是可以 homestay 的，重点是你去了尾那边这边就要去拍照，所以可以看到前面很多人，可以看到这边就是有他的船。对，他的妈妈会。现在走出去啊，后面就是它的新手桥尾那边，这个 area 就是全部人拍照。以前没有这样多东西，现在这么觉得这边全部，你看后面全部都是那花花草草啊，装饰品啊。比较特别的珍惜是他们，你现他们这边的居民，他们是活在海上面，没定问哦，他们拍摄物全部飞去那里，答案就是全部掉进海里面。看到这边他们的渔民啊，他们讲生活啊这边。然后我走下面是木板，它整间屋就是木板，当然有涨潮、退潮啊。这边天气现在很热吧，至少还有海风，所以没有这样热。还有一个东西是 bad in mind，是它有那个味道啊，你知道吗？